你说，它没有办法去把我这个东西做打包，这是比较麻烦的一个地方，这是一个缺点的部分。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我们回到专案的地方，因为我们本身呢，它是可以互相互通的，离线跟线上版是可以互通的。我们可以到这里按一个专案，有一个汇出，汇出专案点 AIA， 这就是我们 APP Inventor 呢，它本身所封包下来的档案，叫 AIA 的档案。那我们汇出之后呢，老师可以看到，我这里有下载下一个档案。那我们只要到线上的模式，因为我们只是单纯做一个打包的动作，所以到线上模式去做还好。因为我们在编译程式的时候，你编译完成，只是做一个上传跟打包的动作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只要在这里有一个上传我们专案的点 AIA 的部分，到我的专案里面，到我的那个系统里面。那我们点选之后呢，它告诉你说你所要使用的是哪一个。选择答案之后呢，我们就到桌面去找刚刚的那个 AIA 的档案，找一下。好，到这边它这里有一个 B 就是我刚刚下载的部分。那我只要进来之后呢，按开启，然后按 OK。老师就可以看到，这个就是我刚刚的那个画面，非常简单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就可以打包所谓的 QR code 的部分。它打包下来，我们就可以用手机的方式去做扫描。看老师是要扫描 QR code 的软体，或者是使用 LINE 的加好友软体，都可以去扫描我们这个 QR code， 它是可以下载的，没有问题。那另外，如果老师要上传到所谓的 Play 商店，或者是其他一些人家手机，或者没有寄给别人，我们可以打包成 APK 档下来在电脑里面。这是我们 QR code 的方式。那各位老师可以看到这个视窗，这个视窗它有告诉你说，这个视窗它只能存在2个小时。2个小时后，这个 QR code 就会失效。所以说老师如果扫描这个档案，有的人想说要做教材之类的去做这个 QR code， 那把它贴在教材里面，可能可以给人家下载的部分，其实这样会出问题。之前我也做过这件事情。对，那后面要去扫的时候，没有一个老师下载下来，因为它已经过期了。那这有另外的方式，我在后续会教老师怎么去做使用，这比较简单一点的方式。好，那另外下载的部分呢，也是一样，在这个里面有一个，它告诉你说我可以存 APK 的档案到我的电脑里面，这个是我们比较常看到的储存档案的部分，它一样要跑一个进度条，这个进度条呢，它跑的速度是跟你的电脑及网络是成正比的。如果你电脑快的话，它其实跑得很快；那网络快，它也跑得很快。但是只要其中一个慢的话，老师大概等这个进度条，大家都要等1到2分钟。它其实还蛮久的。那这样好了 ，OK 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己下来一个 APK 的档案在这边，老师就可以把它丢到手机里面，或 mail 的方式寄给任何人。这是它的一个方式。相信有的老师应该已经有学过这些东西了。那没关系，老师可以再了解一下这个部分。那这个呢，是我们之后去建国会使用到的部分，就是所谓的离线版的方式。它离线版的好处就是说，老师你在电脑里面架设好之后，只要你的电脑伺服器再次打开，你再去连线，你之前做过的所有 APK 都会在上面。所以说，老师不用担心你的做过的东西不见。只有一种情况就是说，老师当你把资料夹整个删除掉，就是我刚刚所说的我们 APK 这个资料夹，老师把它整个做删除的话，老师里面所有做的东西都会不见，都会不见。那我们如果是使用线上版的部分，它是透过 Gmail 的方式在做储存的，所以说老师只要到任何有网络的地方，任何的电脑，只要登录你的 Gmail， 你所有做过的历史的 APK， 它其实都会在这边。这个是线上，这个是离线版的现在是线上版的。它自己会都帮你储存在这里面因为我都有固定登录我 Gmail 嘛，所以它进来之后会开启你所有做过的 App 的部分，会显示在这边。那通常我们进来之后呢，它会自己记录到你最近所使用过的那个、所编辑过的那个 App， 它会自己进来。那如果要看其他的，我们就到 My Page 这边老师可以看到这边是我历史做过的一些 App 部分，包括我上课做的一些范例，或者是帮人家做的一些 case 的情况，这其实都有的。因为它本身其实在我们蓝牙控制这方面，它算是蛮完善的一个软体那它的缺点就是说，它目前不支援所谓的蓝牙4.0
哦，因为我们蓝牙4.0它现在比较新哦，它没有办法去跟它做沟通，所以说如果老师有在开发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我们使用蓝牙模组是有它的一定的部分哦，一定的选择，通常是所谓的 H705跟 H706这两个大众的话，基本上都可以给它使用。那如果现在比较新型的蓝牙模组，就是所谓的蓝牙4.0的话，这个软体没有办法跟它做沟通，哦，会出现错误的情况。哦，那这个的话就是看说它什么时候会去做更新，这样子。哦，好，那就大概到这边。那老师可以先试试看哦，我们在这里用自己的电脑去上一下我们线上版的 APP Inventor， 哦，看会不会有很那个的情况出现哦。那这样如果不会的话，我们可以决定说我们后续原版车结束之后，可以提早到我们的 App Inventor 上课的方式哦，可以提早过去上课。那麻烦老师到 Google 的地方哦去搜寻 MIT 哈。好，老师可以去搜寻 APP Inventor INVENTOR 哈。如果老师看前面不清楚的话，可以看自己的讲义的部分，上面都会有哈。好，进来之后呢，这里会有一个 MIT 的 APP Inventor 2的部分，老师可以点选这个进来。好，然后再试试看。好，应该是还算可以哦，应该是不会有太大的问题，老师可以试试看哦。如果很慢的话，老师会稍微等一下，好，老师就会知道说为什么我要使用离线版的方式。好，我们点选进来之后呢，他会问你一些问题哦，就是例如说你要不要登录账号的部分，好，我来这里把我账号登录一下。通常点选进来，他问你要不要去登录我们的所谓 Gmail 的部分，那老师就去做登录就好了。因为我这边都是固定登录的，它会比较卡一点。好，我们进来之后呢，这是没有账号的情况下，他告诉你说哦，你的账户要怎么去做登录哦？那我通常是用我的部分去做登录就好。好。登录进来之后呢，它就会直接进入到这个画面，老师就可以直接去做使用。那通常这个视窗呢，它是告诉你说欢迎来到我们 APP Inventor 部分，它问你要不要去对于他们的一些作业的回馈的问卷，哦，相关的一些问题。那如果老师不需要的话，哦，那我们点最右边这个就好了，哦，就是不用没关系哈。那之后会跳出这个视窗，这个视窗呢，在每次打开的时候都会跳出来。如果老师不让它跳出来的话呢，右下角这里，左下角这里有一个说不要再显示了，哦，不要再显示这个部分。那我们打勾之后按 Continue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老师以后登进来它就不会做显示了。那老师可以试试看哦，我们先试试看到这里面，然后再修改原因，建立一个配角的方式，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哦，麻烦老师操作一下，哦，因为还有一点时间，那麻烦老师操作看看这部分。